Hello，我是刘小芒，芒小刘，刘小芒。哦，对，就小刘小芒。那个改名字之后都差点忘记自己叫什么了。今天呢，大家看我的封面，大家感觉我应该叫做什么？没错，今天要做一套成人内衣，成人的蕾丝内衣。这是我自己已经剪好的图样。事先说好，这是一个实验品，感谢我的亲亲的嫂子提供的脑洞。我不知道这个做出来之后会变成什么样子，做不好不要怪我。不管了，反正做不好也不要怪我。现在剪好了，我提前画了有图，不是特别的好看，不要吐槽我的画工。现在开始吹，直接进入吹这一个步骤。画和剪我觉得应该不需要我多说，对不对呀，小可爱们。好啦，吹完啦，去封层啦，等会儿见。已经封完层了，还蛮好看的耶，黑色的透明的，哇，好性感，给穿给老公看。这么小一件还可以当娃衣哈，但是太硬了，估计穿不上去吧。好可爱，有没有？等一下，我去试试看能做些什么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其实是这个地方可以穿个孔，然后这个直接把圈圈放在那里就好了。
然后这样就可以连起来变成一整套内衣，或者是可以分开，但分开我觉得没有那么好看了，还这样子摆起来有意思。好，视频结束。就这样啦，等一下我再拍几个详细的图片放在视频后面给大家看，我个人还是很喜欢的，改天有兴趣的话可以再弄一套，然后把它连起来做成那种连体的内衣，也很好看我觉得。下次见咯，拜拜。僕は思う